今天很开心，很荣幸来到这里，跟大家一起度过这个时尚的夜晚。所以我也带了几首时尚的歌跟大家分享。曾经拥有天荒地老，遇不见你，暮暮与朝暮朝，这一份情永远难了。原来是寒冷在不拥抱，爱一个人如何厮守到老，怎样面对一切我不知道。回忆过去痛苦的相思我不了，为何你还来我的心跳，房间的有体重机，所以我就去量了一下，已经到49了，我真的回到以前的体重了，谢谢大家。因为最近我们有讲到就是在其中安贞的话题，就是一些关于房间，就是家庭的形象，没什么加进。没有，唯一我觉得这个是每一个人的家务事，外人都不便评论。那我们身为好朋友的话，我自己的方式是也没有过多的安慰，我就是常常陪在他旁边，然后跟他讲一些笑话，然后让一些会让他开心的事情，就这样。但是以后大概跟你稍微聊一下吗？他的心情？没有，我们不太会去聊太多。嗯，好像跟你放反大才会不会觉得有一点委屈啊？没关系，我觉得这种事情难免多多少少都会有这种传闻，没有关系。然后我觉得自己解释也很怪，所以我觉得这种事就是让不知道就是亲者自清，然后或许由剧组人员来说会更明白。好像好像最近越来越俏皮，越活泼了。有吗？没有，我都是这样，我是这样的。嗯。就是反差特别这一种，或者是自己觉得没有到什么。嗯。很好啊。
我很喜欢。那刚才我们唱了几首说时尚的歌，看你时尚的点是什么？就是时尚，你不觉得吗？工作现在就是演唱会，然后演唱会跟专辑，因为在做巡回。